跟我儿子呢已经到了美国的这个波士顿了。那昨天呢，我们是从旧金山坐飞机到波士顿的。刚好呢，我的邻居呢是一位华人，非常年轻又帅气的。他是美国哈佛大学毕业的一个创业者，目前呢在美国这边做了一家公司，叫 AI 热成像技术的一个公司。刚刚我去翻了他视频号，确实不但是长得帅，技术也很好我跟他聊了几个话题，现在华人在这边的一个地位是怎么样的？他跟我讲，就是如果现在在科学领域就是 AI 领域的话呢，他们公司现在招聘了几百个员工，现在主力军都基本上是以我们华人为主。第二点的情况下呢，我就问他，就是我们中国什么时候会出像乔布斯和埃隆·马斯克这样的一些科学家还有企业家？他又跟我打个赌，他说5年到10年之内必须会出像这样的企业家。我听起来我蛮惊讶的，一个在美国生活10多年的人讲了这个话题。所以未来呢，在AI 的这个领域，还有生物合成这个领域，应该中国跟美国都是引领全世界的。所以让我儿子呢在这边的学习呢，主要是想这2个赛道。那我们华人现在在全球的影响力也是越来越大了。其实像我现在就在美国的街头这样走一走，感觉是非常惬意。包括当地的老百姓看到我们中国人现在都是比较亲切的，因为我们不再是跟他抢这个低端的这个饭碗。而是什么呢？在科学的领域上呢，是可以不断去创造、去创新的。那相信我们中国人也有我们的智慧，我们加油啊！